15日，河南郑州凌晨遭狂风突袭，大树连根拔起，居民楼剧烈摇晃。这波大风来势汹汹，成因是啥？想必屏幕前的各位都听说了河南前天的大风吧？5月14日20时至15日8时，一觉醒来，仿佛世界末日一般，看到满地的断枝落叶，被风连根拔起的大树，随处散落的围板、棚架、广告牌等，还有被刮倒的电动车以及被路灯砸中的路人，都让我们对这场大风有了更深刻的认识。受到流行性大风和冷空气南下带来的变压风叠加影响，郑州凌晨阵风达9至10级，局地阵风达11级，其中极大风所出现在公益市山川站达到13级。目前人员伤亡及受灾损失还在统计中。可以看到的是，不少街道都出现了树木倒塌、树枝折断、地铁卷闸门被吹变形、夜市烧烤摊桌椅被吹走。此外，新乡0时至6时风力也是惊人，比如所有门窗关紧了之后还是轰隆隆的响，一些地区还出现了短暂的停电现象，让不少人都过了一个不眠。其中3个站点风力达12级，6个站点风力11级，并伴有浮尘或扬沙。有出行安排的朋友还是需要多加注意安全，尽量不要在广告牌和临时搭建物下逗留。其实自2024年春夏换季以来，暴雨、寒潮、高温等极端天气确实有所增加，我国大范围地区先后经历了强对流、冰雹、降雪、沙尘等极端天气，其中以热浪和风暴造成的人员伤亡和经济损失最高。预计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内，我国区域性极端高温和区域性极端降雨会交替出现。在气象学家看来，这一场极端天气的强度之所以超出了许多市民的预期，一方面是因为前期持续的高温带来了较强的不稳定能量，尤其是河南、山东西部至江南北部和东部一带是高温集中区域，最高气温普遍为32度到35度，所以短时大风等强对流天气一旦开始就无法无天。另一方面，5月本是暴雨和雷暴、大风的多发期，冷空气大风和强对流大风叠加导致风力较强，估计未来一段时间华北、华东等还要面临出现阶段性高温热浪的风险。河南大风过后，小麦受灾情况如何？今年的粮食收成是好是坏？近期全球多地出现极端天气，高温、暴雨、寒潮等现象频繁发生，甚至打破多项历史机制。河南市民对此感受尤为强烈。我们都知道，近期河南出现了大范围的强对流天气，一场强烈的大风给即将成熟的小麦带来了严重的损害，引发广泛关注。还有不少麦田一夜之间被大风吹平。那么目前当地小麦情况如何？众所周知，河南是中国小麦播种面积最大的省份，将近一半的农民都依靠这些粮食维持生计。然而大风及局地强对流天气却造成了小麦点片倒伏，严重影响了小麦的生长和产量。此时小麦正在灌浆期，株高已经达到了一定程度，且会部偏重，一旦植株被风吹倒后，很难再恢复正常生长，收割的成本也会随之增加。对于农民而言，他们的心血现在可能就在一夜之间付诸东流。毫无疑问地说，种植小麦的人将会遭受巨大的损失，问题的严重性已经超出了我们的想象，甚至还会对粮食供应链产生连锁反应。毕竟河南的小麦种植面积、单产、总产均居全国第一，其倒伏的情况将直接影响到小麦的市场供应和价格稳定。一直以来，河南都为保障国家粮食安全做出了重要贡献，农民们也数十年如一日的在种植小麦上投入大量的时间、精力和财力，只盼望收获的季节能带来丰硕的果实。但此次倒伏事件却让他们的努力付诸东流，让原本即将到手的收成变得岌岌可危。除了无法回收的种植成本，收割季的作业难度也大大增加，农民们后期还将面临着收割的经济压力和生计问题。值得一提的是，小麦倒伏后人工扶植倒伏小麦是不现实的，尤其是在距离小麦收获仅约20天的时间里，由于土壤结构和稳定都受到了破坏，小麦倒伏后的秸秆不得不由最旺盛的居间分生组织处向上生长，使得小麦根不能牢牢地扎入土中。对于那些近期没有进行灌溉的麦田来说，小麦在遇到大雨大风的情况下，可能没有那么容易发生倒伏。不过这场突如其来的自然灾害堪称一次重击，2024天灾人祸将集中爆发。河南小麦大面积倒伏受灾之后，曾仕强嘱咐大家注意囤粮的语言随之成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明显感觉到，和上世纪80、90年代和21世纪初比，某个地点在某个时间段内出现的非常罕见或异常的天气现象越来越多。不仅是频频破纪录的极端高温天气和热浪，还有短时间内的强对流天气让人防不胜防。比如前一天还是艳阳高照，第2天就狂风暴雨了。随着近几年暴雨和洪灾在世界各地都变得如此常见和强烈，大家应该加强在日常生活中的灾害与风险防范意识，即便是节假日期间，也要尽量不要去人多的地方，更不要靠近海边或者是危险的区域。除此之外，全球极端气候频繁，还加剧了全球粮食危机。大旱天气、大涝天气
直接造成了农业减产甚至绝产。还有小麦、玉米、大豆等主要粮食作物的产量频繁出现下降，大量人口因为缺乏食物而面临即时的生存威胁。这一系列连锁反应将随着全球变暖的加剧而增加。如果人们不加以解决，迟早将陷入灾荒或陷入动乱。近一段时间内，能源价格上涨和生物燃料的发展大大拉动了粮价。随着一些国家和地区的局势恶化，现在就连部分发达国家也有些害怕了。我们都知道，粮食的产量和价格都必然会引起蝴蝶效应。虽然普通人囤粮的力度是有限的，但是早点保持危机意识总是好的。毕竟极端天气与全球变暖之间存在着复杂的联系和影响，而世界各个国家之间的局势又如此动荡不安。总的来说，河南小麦受灾事件也算给我们提了个醒，有关部门还需要更多的科学研究和观测数据，以便及时对各种强对流天气进行预警，并提高我们对这一问题的理解和应对能力。同时还需要加强农业风险管理和灾害防范能力，增强普通人对极端天气的适应和减灾能力，并尽可能的给予受灾农民必要的补助和帮助。去年发霉，今年刮倒，本该收获的季节却一再出现各种天灾人祸，是多么令人悲痛啊！